哦，今天的装扮不一样，这一次的重头戏就是它的这个 F1 的方向盘啦。其实还好，其实没有想象中这么难控制。对。呀呼！哇！我刚刚已经觉得我车要飞出去了。M 的。很明显就听得出来，就是音效，还是会喜欢听引擎的声音。对。大哟，我是蹦蹦虎大大，欢迎收看大大卡轰。现在我身后这台是 Lexus RZ5501 F Sport 电动车来着。大家的电动车应该大部分都是尽可能的低风阻的设计，对不对？没错。但他们家反其道而行啊！这是什么呀？这一只的东西是什么？不是他们家的纺锤啊！你不能就平的吗？你看像 B D 那样不是很好贴，而且正常不是这边是黑，然后这边是白，对吧？现在反过来，你会不太懂他们家设计师的想法？会不会其实很好懂？要交件的赶快那个设计出不一样的感觉哦，那就2个颜色交换好了。小画家，黑白，原来是这样。会不会就是这么好懂？再来就是大家最期待的就是说，到底这台车跟 F1 有什么关系？对，你为什么到现在还不提呢？我怎么可能不提呢，老爹？后面再一起跟大家介绍，好不好？所以我们就一样先全车透明新牛皮 ，OK。我们这个钱宝做完了，应该看起来算很难吧？麻烦的点是，你可以看到它这里一只是凸的，对啊，凸的，然后又凹进去，又在一个折线，所以变成它侧面看就会是这样，然后又出来又这样，就它是会这样。对，那如果是这样，你每一个凸出来的这个面这个平台啊，你都得做。最凸的地方就是这里，对不对？那我们就是需要上面的料有拉，下面的料微拉就好了。只要拉这个地方，但是它灯是不是又很凸？所以这个地方又要想办法把它放手。你得先拉完，维持力道之后，先把中间做完，然后在后面这边侧面的时候，还要再把它往上拉，再修掉。它是有一个逻辑顺序在。然后下面的部分啊，还是得要维持一个横向的拉力。这边的料会是往下的，这边要是往横的走。我们是有这样子，像一个跳胡子一样。我既然做手工的话，就尽可能追求不要开刀嘛，所以我们还是会尽量说把这个料送到最松，真的不行了，再看要开多少再开，然后所以就可以把这个料放在这里面，崎岖的道路可以进去的深一点，因为我们其实在做这个的时候，我们就有参考一下宝感的版型会怎么做，结果你知道版型怎么做吗？你看到每一个崎岖的路就是一片。所以它整个就是超多三角形的，全分开了。对，就整个就啪，这样是 B box 对。但如果是这样的话，然后你看它是白色车，那如果分了这么多的话，你到时候脏了那些黑线会超多的。它这里就真的给你变成纺锤交织纹了。都是一些黑线，就这边就会很黑、很脏、很恶心。我们这一集的会员频道又是精华来着，我们这一集会教到一个非常实用的技巧，就叫做转。上一个那个锣的音效，所以如果有想要看这些更进阶的包膜技巧的话，记得叫我们会员频道哦。大家好，我是达米达罗。听说看这个影片的人还有80%没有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真的是北七耶！想看更多包膜相关影片的人，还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频道，特供以上还有包膜的独家优惠，还可以加入专属的赖群跟我聊天哦。最后别忘了加入我们的咖户车主社群，可以跟皇后区的大家讲干话，不定期还会举办抽奖活动耶！
看到这边还不加入的人，你们都被包膜警察给逮捕了，逼迫逼迫逼迫。包完了，包完了。今天的装扮不一样哦，这什么意思？好不好？跟我们准备要来开 F1 吗？你今天是超认真少年吧？今天是超认真少妇又出现了。哦哟，超认真超认真少妇。我可不可以？你可不可以帮我上超认真少女？那坦白说，你现在要叫少女，不会有点害臊吗？不会啊，不会。哦，不会呢。你不会就好了。20有3不就是少女吗？不是哦，好，不是这样子。这台车呢，可以说是我们家 B 利的这个老大哥了哦。价格呢是2台 B 利啊，2台 B 利，因为这一台已经是到 F Sport 的等级，所以它的马力是有到408匹，前后扭力分别都有27.4公斤，0-4.4秒，随便那一踩就车就出去了，对不对？有车你还在那边哼，那个速度才上来。但是这台车有哦，没错，它可以同时让你兼具，让你享有弹出去的感觉。可是如果你今天想要行的时候，它也可以给你哦 M mode。哦，对，有这个模式可以让你模拟这个油车的升降档，里程 WLTP 451，来451打8折是多少360。360公里，所以它的这个里程哦，你可能就要注意够不够用啊。到台中就要充了，对不对？来回的话，满电就够。哦，满电来回够，就是回到家再充。然后如果你已经有开一段路了，50%哦，去台中要充，要充，你说。里程这些数据都到完了。你瞬间模仿那么多人，你现在看我一下500。不是，其实你不觉得贤哥跟500是有一个就一线之隔吗？前科留长头发就变500。500，对，是这样吗？我觉得它侧面每次这个后面这一大块的这一个，会直接让你后面的视觉线条会延伸，有那个流线感就有做出来。所以其实我觉得他们家侧面一直都很好看。然后跟再来就是20寸铝圈哦，然后还有这个电车的这个节能盖，然后这个就是一样他们家特有的这种 e-latch 的这个门把的设计。你以为是拉的，其实是用按的，按一下，然后就开了。可是它门其实真的是不太好关。对啊，为什么？我觉得可能密合度吧，密合度也有差。对啊，密合度太好了，胶条很密，它内外都有啊。对啊，不过还是一样啊，你其实手稍微再压一下就可以了，也不要大力关，就是稍微压一下。OK， 好，关不起了。它真的很密要这样的力道才要比平常的车门更重，更大力一点。对，解法是什么？改变心门呐，改变心门啊！你没有关好，它自己。哦，解法是这样子。对，不要瞎掰好吗？屁屁的话，这个屁屁的这个贯穿尾灯就很帅了哦。我还有觉得这个东西，我有一点觉得它可能想要很帅，有一点运动感的这种设计啦。然后我觉得这个会让我觉得可以不用啦，我觉得好像有点冲突，有一点小突兀，超多尾翼，两个像无牙、没牙的那个耳朵，对啊，蛮可爱的。然后这个下压力就是说给包膜师下压力，看到这种东西就压力很大。哦，所以是给包膜的。对，第三刹车灯在这也是蛮奇妙的。然后后面你会不会觉得这一块有点大？超大块的哦，超大块，但是好险这一块是亮黑。如果这一块是仿刮的话，你会不会就觉得质感就差很多？黑啊，但是它给亮黑，我觉得有这样好看。来开一后梯形，不是一定是这里太远了，怎么可能？扫腿。我有很多招的，我总有办法把它打开。后车厢空间，后座椅子没有打平的话呢，这个空间会是522公升哦。那你如果把后座的椅子打平下去的话呢，它的这个空间表现可以到1451公升哦。下面很深啊，真的哦，下面可以吃掉我整只手。这里也有一个 E2L 啊，这边在那边，再来就内装啦。映入眼帘的这一次的重头戏就是它的这个F1 的方向盘啦，而且它很好握，是真的。我觉得好握的点是因为它这边有做一个小小的凸起，然后它可以让你，比如说你习惯抓比较上面一点的人，或者是你习惯这样抓的人，都很符合你手的形状，它很好抓。来追击，你看这个还有追击，抬头显示器也会同步追击，你看追击很好玩嘞。这样不会很容易误触吗？你要压才会选择上去啊。它只是让你摸就说我要这个下一手，你还是得压。打电话Siri
冷气再冷一点。正在将驾驶的座椅温度设为21.0度。哎呦，哎呦，调了耶！大灯是在这里调，大灯是用转的。那雨刷在哪里？这里，雨刷的快慢在这里，雨刷一样维持在这里，一样是拨杆。座椅啊，座椅的部分啊，也是有很多的材质，透气皮嘛、麂皮嘛，多材质的这些拼接，坐起来是我觉得非常舒适。还有通风座椅，现在就是开着的，通风跟加热都有。就是还是一样，就我们之前讲那个，他还是会让你先给他跑完，他才会让你看到整台车哦。你看他就是要逼你 stop， 哦，不对啊，等一下，我知道，我们先暂停，然后我按这里。好 ，OK， 谢谢。哦，对，然后换个角度，继续 play， 哦 ，OK。What the heck？全轮驱动哦，这个时候就不是大学生键，它有给你 rain 一下，渲染一下，充电排程、行程控制、主动式音响，是不是有点媒阳春？体，对啊，就是很简单啦，就是设计的元素都很简单，就是它这个很特别的排档的设计，这个设计在他们家电动车好像都是这样子，它的逻辑很简单，也很就手，它就是压转。你如果直接转是没有办法打档，你一定要压，所以它的压就等于是你传统排档那种压那个释放键这样，而且它就是前进后退，然后 P 档是独立的，它不会像有一些排档是 D， 然后 N R， 然后就 P 档，所以你有的时候在倒车之后啪啪啪就变 P 档了。然后这边门板的材质也不错啊，这边也都是 QQ 的啦，然后这个很舒服我觉得有点剧院的感觉啊。墙壁有没有剧院的那种墙壁？电影院质感就很好，然后它的音响呢也是 Magnificent， 有13支扬声器，是不是找不到 logo？ 没错，只有2个在前面，在这里，对，在那边啊，其他其实都没有上 logo， 不知道为什么为什么不全部贴一贴？对啊，一般来说不是会秀一下？对啊，天窗也有一键雾化功能有没有这样讲？哎呦，好，后座。现在这个前面是车主的位置，然后我一个158的女生坐后座的话呢，对吧？1、2、3个拳头在一指3个拳头一指，所以其实膝部空间的前后是很大，毕竟它车都已经4.9米多了嘛，所以那我觉得表现是很好的。这里很软腰的这个地方很软后座坐起来很舒服，我会有点沉下去然后跟大家一定会关心电车的果岭的部分嘛，就全果岭嘛，然后会不会这边会太短我觉得真的是逼力会有坐板凳的感觉，但是老大哥就还好，其实就一指而已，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有差了。高度啊也没啥问题，特别是它的高度又有天窗。所以其实视觉上你会觉得没有那种压迫感，空间会更大一点。然后再来就后座啊，也有加热座椅，跟后面一样也有2个 Type C， 跟它也一样有 V2L 哦。不过刚刚我问了一下车主啊，是一样，是很可惜的是还是没有露营模式，所以如果你要用 V2L 的话，你还是得要按电门，你还是得过电，那没有办法了哦。OK， 那我们就欢迎车主咯。让我们欢迎车主 Jimmy。嗨，大家好。Hello， 欢迎光临，欢迎光临。请问你为什么会选我们包膜呢？在网络上看到的，然后后面也有看 YT 影片很多，所以你就知道说，你的需求就是要防护，你就要贴透明。因为常常在跑高速，前一台车石头洞蛮多的，因为那台车没有贴嘛。对，伤痕累累啊。包膜的话，目前的满意度都 OK 吗？蛮 OK 的啊。Jimmy 是不是不只贴白色的部分？Jimmy 整个是大满配，整个就是我们的干爹，大干爹。Jimmy 哥，Jimmy 哥，居董啊，居董，对。就是除了这个白色的地方，轮拱这些啊，能下啊，后照镜啊，对，都贴了，全部都贴了，能贴的都贴了。为什么会想要选这台车？当初有考虑要特斯拉，但因为以前有开过 Lexus 的车子，真的质感差很多，对，跟特斯拉真的是有点差别啊。因为毕竟它的比较简约啦，极简啦，没错，极简风，就整个什么都没有，就一台电脑在那里。可是你不会被里程这个东西给打消念头啊？这样通勤其实还好啦，桃园到台北这个区间。桃园到台北而已。对啊，那难怪，对，很够用。那有没有一些优缺点来跟大家分享看看呢？优点是它车室真的是蛮宁静的，双层玻璃，像刚刚关门
关不了。对，代表它的真的它有一些气密是真的做的很不错。对，还有内装的材质啊，外观。哦，外观你有中？有。你喜欢的，所以我才会直上 F Sport。对，就还会有 F Sport 套件，内外观套件这样。缺点目前没有缺点，唯一就是如果里程能够再高一点，那当然是很棒。哦，还是会觉得有点遗憾，就对了。对，美中不足。没错，美中不足。那它售价呢？售价的定位，你会觉得它可以再便宜、再水一点？我觉得合理的啦，因为跟还没改款前是真的有，对，是真的有差，降蛮多的。方向盘对不对？你起初在开的时候有适应很久吗？其实还好，我去试驾的时候就觉得，其实没有想象中这么难控制。对，而且其实开个1个礼拜之后，你会觉得其实它很方便。我们一般都2只手，对，但其实搞不好你1只手就可以这样开。哦，你其实就是这样就180了啦。对，你不一定得要这样子。没错，搞得自己很卡这样子。因为传统方向盘你会想要换手啊。对，你会想要换手这样。哦，接下来就是看试驾起来的感觉，来跟大家分享看看。那我们就试驾，开 F1，开 F1。真的就是要习惯一下，因为它方向盘转的时候，你的方向灯会跟着转。它粘在上面。对，我觉得它看起来很像那个你打电动的赛车游戏。尤其那种卡丁车那种的，你转一点点就转很多，然后香蕉皮，乌龟壳，是马力哦。对啊，按雨刷，甩尾，然后喷水，就是一台放大版的，彻底的把它变成玩具车的感觉。没错。有。我真的觉得那个一样这段路，然后你记不记得我那个时候说歪会扭屁股？会。我们歪这边就扭得很明显嘛，这台没有那个扭屁股它这边也是给你调回冲的，有没有？这里1段，然后有没有加2段、3段、4段？刹车来，你看，感觉它自己停下来。我觉得还是偏多段一点。1、2、3，好像3次。可是至少那3次是有点，至少它没有这样，它是这样。等一下，我这不是我有意说它是就是整个整个是含着不是框着的整个一起的移动，这样子，它不是这个样子。随便，大家自己留言。讨厌，你好色哦。所以啊，刹车的时候我就会配回冲，我留2格，因为留2格，你让它回冲，它会先比较缓一点，然后你最后在最后那一个 moment， 你再放掉你的刹车的时候，就会比较舒服。现在我们要试回转，重要的回转。没错，回转啊，就会忍不住想要把手交换。OK。可以了。好了，对，好，可以确认左右无来车，有没有？真的很敏感啊！我刚你有觉得我有多段的调整的可是坐起来没有感觉。真的哦，那应该是我驾驶有觉得它蛮敏感的，因为真的就是它齿比有差啊，所以你当然会动一点点就差很多。对，我们现在要来玩好玩的了哦，就是 M mode。好，我按下去了。听到一个声音，有一个杜比的感觉，咚，很像你电影要开始，刚按下去就突然有一种电影放映的感觉。来一个手排车乐趣。就是这个模式，你都戴上你教练的眼镜了，不可以辜负你的教练。完蛋了！等一下，那我什么时候要升档？教练，我现在该逼都是湿的呢，好紧张呢。好，绿灯了，走起，听声音，教练有说听声音，然后你会觉得他声音上不去了。就要再上。这个是要降了的声音，是不是？怎么样啊？嗨不嗨啊？很好玩哎。然后，但是因为很明显就听得出来就是音效，所以就会有一点，还是会觉得，还是会喜欢听引擎的声音。对，还是会有一点，我好像还是内心那一块还是没有被满足到这样。
哦，哇，有没有大考验？不会，很好回呢，很好回啊！哇，这时候就是这一个 F1 方向盘的强项了，我跟你讲，我们4个弯啊，呀呼，哇，侧倾蛮明显的，对，所以才会哇怕怕的这样。我觉得侧倾的部分还是没有很高分，虽然有那个 FRD2 的协助，可是侧倾还是有难度啦。我刚刚已经觉得我车要飞出去了，而且那个时候没有很快，真的没有很快。他不是给你这样玩的啦，他不是给你这样玩的。毕竟还是他们家的车嘛。对，没有错，舒适取向啊，对，综合以上这一台车的试驾就差不多是到这边。如果说大家还喜欢我们这一集的试驾心得的话，也欢迎多多留言，然后跟我们互动，分享你的一些看法，或者是说，如果你觉得我们这一集的内容你觉得很赞，你也可以帮我们给个赞，支持一下。然后我们这一集的会员频道会有这一集包膜的前保透明膜教学，以及这台车全车透明膜的金额公开，所以有兴趣的话，记得在我们的会员频道观看哦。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可以学的哦。我们下次见，拜拜。